我现在身体倍儿好。之前因为可能我觉得太有点虚弱了，我觉得因为可能行程太满了，后来就是自己也健身，然后就是体力就加强了，所以最近身体好。我跟他们说过了，已经完了。对，我对这两年确实跑得有点快了，我觉得稍微应该停下来稍微休息一下。对。